爷，你奶奶的早啊，你都开车了哇、啊？我刚刚来收到消息，在外面哦。种枣树的老爷爷年纪大，摘不动了，看着成熟的枣子都掉了，挺可惜的，叫了一些亲戚朋友来摘。哎、你都摘了一百多了，我还是去找个结得好点的树子，我去摘点来。我就瞄准这棵枣树了，我的天哪，这枣儿又大又多，先把工具绑紧一点，准备开整。喂，这枣子的神奇打开。哦，这雨伞一定是摘枣子最好的工具，没有之一。搞错了。再来，哦，快来看呀，下枣子雨了，简直太快乐了，比一个个摘起来爽太多。这个工具好给力，一棵树都快摇秃了，根本接不完，脑袋上不知被砸了多少包。好好好好好，哇，看这个枣子漂亮吧，又大又饱满。我在外面你摘的那个矮的去。前几天刮大风，把这根枝桠吹断了，不然根本没地矮的可以摘。你接的太好了。飞机回籍吧。快乐的采摘结束喽，这满满一杯篓就是今天的收获，感谢老爷爷辛勤种植，树上还有好多枣子，留给其他人来摘吧。哦，龙大的太阳你走哪里去？我在吹水噻。这新年怕种麻了哇？不这个种麻了种枣子嘛。哎，吃枣子，你看我摘好多枣子。哎呦，好大个的，好贵哟，你到人家的。哦，那个枣子贵得很。哎，够啊够啊。昨天的活不落，我弄一回去晒干枣子。OK。够啊够啊够啊，要带上你酒啊。嗯，二娘，我打包啊，我看你包包那些都带的哟。要得，让我包都打包回来。要得哈，我要去嘎嘎哟。哎，全部给它晒成枣子。